购买基站设备、拦截设备、推信设备，请联系电话、微信132-266-7187。产品介绍：短信群发伪基站板设备，专业制作伪基站设备厂家，伪基站出售价格公正。2022最新短信群发设备覆盖距离达5公里以上，每小时可群发短信10万条以上。2022新版伪基站参数：最大功率 120W， 覆盖半径5至10公里，每条短信最长800个字母，每小时可发送短信多达10至15万条，可以数字、字母作为发件人显示的号码。同时，长距离和短距离传输只需要设置一次配置即可无限制使用。最新发射芯片，保证设备强悍性能。售后服务2个月包换3年保修。